男孩睡觉前不小心把闹钟放翻了，结果他半夜里醒来以后，还以为时间已经到了上午10点20。于是他急忙爬起来穿衣服，然后拎起书包就要去上学，不料恰好遇到起来上厕所的爸爸。你也起来尿尿啊？尿什么尿呀，爸爸你也睡过头了，现在都10点多了。啊！就在他们一起洗漱的时候，妈妈听到动静也赶了过来。妈妈，你也睡迟了？谁睡迟了？妈妈连忙拉起窗帘，男孩这才发现外面还是一片漆黑。现在是半夜2点多。哦，男孩这才反应过来，原来是他睡觉前把闹钟放翻了。